朋友，大家下午好，时间来到了用餐时间，很多人呢都来到太平山庄这个游客中心，赶快吃一碗泡面，填饱肚子，顺便暖暖身子。那像今天呢，在太平山庄这边，其实涌进了不少的游客。Hello， Hello， 真的好冷，好冷。其实都很期待有机会可以赏雪。那今天在太平山这边呢，最有机会下雪的时间点就在今天晚上，所以呢，今天晚上在太平山庄这边订房率其实也是相当满的，有将近九成。先带你听一下刚刚经理怎么说。我们的房间订房就大概两个月以前就开始网络预订了，那可能游客有看到有下雪的机会，所以退房率其实是不高的。那游客有，我们现场看到有很多散客，对，然后都挤进到我们大厅来，可能就是要看看有没有机会，就是看到今年的第一场瑞雪这样。好，那其实呢，你可以看到今天在太平山庄这边呢，很多游客中午就是用一碗泡面，热乎乎的泡面填饱肚子。那今天在太平山这边越晚越冷，像现在大概气温是来到了2度，但是到了傍晚呢，就有可能到了0度或零下，加上水汽充足，所以今天傍晚要下雪的几率相当高。晚上呢，游客会陆续上山，也提醒大家，如果你要上山追雪的话，记得要穿得保暖一点，因为再晚一点就会气温有可能降到零下了。那提醒大家呢，一定要上山要记得带雪链，以防万一，要保护安全。以上是目前现场最新一些把时间镜头交回棚内。